超经典的汤姆猫手拿棒教程来啦！尾部留7指，把它系在一起。3指的单炮，2指的耳结。绕在一起。4指的单炮再包一圈。4指单炮2个，绕到对称的耳结上。压着球皮再接一根，同样4指单炮2个，这里也是4指单炮，2指单炮，3指单炮，从后面穿过去，两边是对称的。把单炮拉起，扭成耳结，绕在任意耳结上，从耳朵里面穿过去，绕在后面的耳结上，再从另一个耳朵里穿出去，两边调整成一样。绕在耳结上固定，2指的环炮2组，赛道里面调整好。2粒指的单炮是眼睛，系在一起，多余的剪掉。先扭2指的耳结，把气感软一点，再做一个2指的环炮。1指半的单炮是鼻头，从环炮里塞进去，拉紧一点固定。反复的调整成我们想要的样子。3指的环炮扭4组。2指的单炮扭4个，绕在一起，每个缝隙绕一遍。胳膊长度大概5指，绕在4瓣花的中间。塑一下形。用废旧皮系在头顶处拉下来固定，点个关注，下期更精彩哦。